泰山在古代神话体系中占据重要的地位，历代帝王都将其视为人间与天界沟通的桥梁。而关于泰山的神奇，世人称之为东岳大帝。在汉族民间传说中，东岳大帝掌管世间一切生灵，包括植物、动物和人的出生大权。泰山神作为泰山的化身，是上天与人间沟通的神圣使者，是历代帝王受命于天、治理天下的保护神。东岳大帝在漫长的时间里，逐渐发展成为汉族民间宗教信仰之一。中国汉族最古老的阴阳五行学说中，泰山位居东方，是太阳升起的地方，也是万物发祥之地，因此泰山神具有主生、主死的主要职能。三教源流搜神大全曾记载，泰山者乃群山之祖，五岳之宗，天地之孙，神灵之福也。秦汉之前，古人认为泰山是峻极之地，是人与天相通的神地之所在，对之特别的崇拜。泰山之神东岳大帝作为泰山的化身，是天人沟通的神圣使者，同时也是三山五岳的实际掌控者，主管阴阳生死、阴曹地府、十殿阎罗，都要以东岳大帝为尊。天下365路诸神，无论山神河伯、土地城隍，莫不俯首称臣。换言之，东岳大帝就是人间的神灵主宰，地位仅次于三界之尊的玉皇大帝。虽然他不如天庭的那些神仙出场率高，但在民间的信仰却是实打实的。有关于东岳大帝的身世，各地众说纷纭，有金鸿氏说、太昊说、盘古说、天孙说、黄飞虎说等，其塑像多为《封神演义》里面黄飞虎的形象。金鸿氏说中，盘古临终的时候，他的儿子叫做贺天，当时有上古三皇出世，贺天就是隐居在一座大山里，世世代代传承。后代有一个叫做少海的，娶了弥伦仙女做老婆。有一天，仙女梦见吞了2个太阳进肚子，第2天就怀孕了，10月怀胎生了2个孩子，大儿子叫做金蝉氏，后称东华帝君；二儿子金鸿氏，也就是东岳大帝。他积德行善，在长白山中忽悠百姓有功，被伏羲氏封为太岁，掌管天仙6极，以岁为姓，以虫为名。最初被称为太华真人，到了神农的时代，赐天福都官，名号辅君，泰山辅君也便由此而来。在经久日长的发展中，成为东岳大帝。而在太昊说中，上古5帝王分别是5座大山的主宰，轩辕氏为黄帝，治理嵩山；祝融氏为赤帝，治理衡山；黑帝颛顼治太衡；白帝金天氏治华阴；太昊作为青帝，主万物生发；长代宗治东岳，为东岳大帝。听起来还蛮合理的。除了这2种之外，还有盘古说和上清说、山图公子说、天地之孙说。昔年盘古神死，四肢五体，化为4极5岳。文献通考交涉中说，5岳皆有洞府。上清真人降思其职。唐代道士司马承祯编撰了一本《天地功府图》，里面有10大洞天、36小洞天、72福地。东岳泰山洞位列36洞天之2，周围1000里，名蓬玄洞天，由山图公子治理。三教源流搜神大全中说过，泰山乃群山之祖，五岳之宗，天地之孙，神灵之福也。这都是与东岳大帝相关的来历传说。而最深入人心的，无疑是封神中的黄飞虎，毕竟神像都是按照里面的形象绘制。商朝末年，纣王受到妲己的蛊惑，从一个勤政爱民的明君变成了荒淫残暴的昏君。为了满足一己私欲，甚至连黄飞虎的妻子也不放过。黄飞虎乃是殷商的一员大将，号称武成王，家族乃是7世忠良，妹妹是纣王的妃子之一，也算是大商的实权人物了。黄飞虎本领高强，虽然只是凡人之身，但在正面战场上，即便是修炼有成的普通仙人也难以抗衡。胯下一头神兽五色神牛，堪称是威风凛凛，但因为没有法术庇佑，所以在某些精通旁门左道和有着强大法宝的修士暗算下，黄飞虎还是屡次失败。于是武艺点满，统帅能力点满，差点就去修仙了。最后封神倒是赚了个便宜，毕竟他不是仙人，寿命本就不长，人生一世不过100年，大半时间上都忙着争夺，并且也难谈自由，所以上了封神榜，这一点拘束也算不了什么。黄飞虎的忠心也是不容置疑的，家族7代都为了殷商发光发热，按理说应该跟文仲一个待遇。可偏偏纣王得了失心疯，黄飞虎的妻子为了保全贞洁跳楼而死，黄飞虎的妹妹也惨遭纣王所害。如此情形，你让他怎么不反？连家都没了，守护一个昏庸的国度还有意义吗？黄飞虎的家族可不是一股小势力，仅家将就要上千，听从他号令的士兵有多少更不用说。黄飞虎带着一家老小弃暗投明，在西岐军队中大放异彩。毕竟他之前就是殷商的高层，除了温太师，大军之中真没几个敢稳压他一头的，所以在大战中表现非凡。只要是凡俗之战，黄飞虎就是无敌的代表，跟普通的天神肉搏也不在话下。但很可惜，封神大战之中，凡人的意见是微不足道的，归根结底是上层的战争。这不仅仅指禅教、截教2者之间，还得算是几大圣人。
虽说三教共签封神榜的时候就说过圣人不下场，让弟子们自己分输赢，可到最后打急眼的哪有遵守承诺的？截教号称万仙来朝，这真不是白教的，弟子不仅多，本领一个个也都不小。反观禅教，12金仙是威名赫赫，3代弟子里的杨戬、哪吒也都不是等闲之辈。但面对手持先天至宝定海珠的赵公明，摆下九曲黄河阵的三霄娘娘，五色神光无物不宣的孔宣，西岐大军就只有逃命的份。但凡对面心狠手辣一点，姜子牙就该去地府报道了。于是，在弟子们打不过的时候，为了完成西岐战胜殷商的天命，几大圣人便联合出手，先是把通天教主给揍趴下，接着又无耻的对小辈出手，三霄娘娘、准圣孔宣都是人间无敌，然后被圣人拿下。黄飞虎投靠西岐后，凭借出色的统兵能力，在战斗中大放异彩。可因为终究是个凡人之身，封神里的强大人物又太多，中途不幸陨落，魂归封神榜，最后被姜子牙封为东岳大帝。明清以来对东岳大帝的身世最权威的有2种说法，一种是《神医经》中的盘古王5代孙金鸿氏，这一种说法被道教承认并载入道经。第2种说法便是封神黄飞虎之说。自从把东岳大帝官府化之后，他便是主宰地府阴曹以及18层地狱的大帝级人物，世人的生死贵贱也由其掌管。道教认为他设置了72司，就分别负责管理各项事务。地府阴曹、十殿阎罗、牛头马面、黑白无常，在任何的神话故事中都是逃不开的存在。泰山治鬼魂之说，汉末就已经盛行。泰山有天主地主的职能，上表苍天，为帝王祭祀封禅所用；下镇大地，是阴间地下主。人死后魂归泰山，便是经由东岳大帝的审判。在历朝历代的帝王加持下，东岳大帝的位格越来越高。东方在古代文化中有着万物之始的意思，因为太阳每天从东方升起，紫气东来3000里，浩荡无涯入九州，看东方潮起潮落，故知人生命之长短。东岳大帝作为最早的冥界之主，地位不是一般的崇高，不过他毕竟是人间泰山的主宰，掌管3山5岳等大小神灵，所以阴间还有另一位著名的大帝丰都大帝。丰都也即是人死后将要去往的鬼城。阴曹地府和18层地狱本来是佛教典籍中所描述的死后世界，可是后来却被道教沿用，并为其说辞寻得合理的根据。在丰都城有一座山叫做平都山，是道教72福地中的第45福地。根据东汉的《列仙传》和晋朝葛洪的《神仙传》书中所言，在汉代曾有王方平和殷长生等人弃官到此修道，最后得道成仙升天而去。传说中的冥界主宰中还有一位叫做殷天子的存在，说不定就是殷长生此人。传说中的麻仙姑和吕洞宾都曾拜访过王方平和殷长生，后来王殷2仙被人讹传为阴间之王，因此他们所居住的地方丰都便进而成为阎罗王所主宰的阴曹地府了。东汉末年，五斗米教盛行于四川，而丰都在汉时属于8郡，是早期道教的重镇之一。五斗米教因糅杂了许多巫术方面的东西而被称为鬼道，并将道中的巫师称为鬼力。于是，这种神仙人鬼混杂的道教信仰促成了鬼城的形成。自宋朝以来，人们凭借着自己心中对阴曹地府的揣测猜想，在此处修建了一套如冥府一般的建筑，使丰都更成了其名副其实的鬼城。丰都大帝的说法也就应运而生。东岳大帝不在的时候，地府便由丰都大帝掌管。在阴间的职能这一块，二者的差距并不是很大。泰山不仅是死者魂归之地，更是生机勃发之所，一阴一阳，生死相辅。东岳大帝主管世间万物，率领群神5900人，乃是百鬼之主帅也。东岳大帝的地位不亚于玉皇大帝，也是人间帝王的象征。世人都知道天界有天帝，可人间难道就没有自己的帝王了吗？远古时期，人族的首领有人皇的称呼，可是到了后期变成了天子，意思是上天赋予的权利，可见差别。东岳大帝是人间的主宰神灵，历代帝王都要供奉他。关于丰都大帝和他的区别，只能说一位是纯正的地府之神，另一位则是兼职。在其他神仙体系中，地府还有其他的大佬存在，比如后土娘娘和地藏王菩萨，其中道教以丰都大帝为尊，佛教以地藏王菩萨为长。东岳大帝属于那种权力比较复杂的神灵，除了天界他鞭长莫及，其他地方都要插手。总而言之，地位不是一般的高，世人谈起东岳大帝，心中都是只有敬仰。那么你对这位东岳大帝怎么看待呢？本期神话故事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继续。